秋冬换季，很多朋友啊，一吹点风，受点凉，就容易感冒咳嗽，一咳啊都停不下来，喉咙里呢是又干又痒，还卡痰，总感觉有痰呢，很难的咳出来，有时候喘气都比较困难，尤其是有老慢支的朋友啊，那是更遭罪，咳嗽反反复复的折磨人。那从中医角度来看呢，这大多是肺阴不足了，久咳伤阴，阴经亏损，肺燥湿润，就容易咳嗽。那这种情况呢，咱们可以取吉祥草和枇杷叶一起来泡水喝，能够清肺止咳。那觉得煎煮比较麻烦的呢，也可以直接用点对症的中成药，比如咳素停糖浆，由吉祥草、枇杷叶、黄金、桔梗、麻黄、桑白皮等多味中药材配合组成，能够补气养阴、润肺止咳、益胃生津。像感冒和慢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咽干、卡痰、气喘都能用。那平时经常咳嗽气喘的朋友们呢，也可以适当的按揉一下太渊穴，每次按到有轻微的酸胀感，能宣肺平喘，都记住了吗？